可能是吧，你有预约就可以吧。他会先进来吗？因为这个要预约的，完全预约制。你没有预约，它不能那个。就算露营也是要预约。对。哦。这边是完全。就这里啊。上网预约啊。这里。怎样？箭头在这里。停什么？还没有，再走。原来这样。哦，是不是要输入密码？哦，这里啊。有没有？哎，可是没有哎。故障中。故障中，所以直接进去。取醒原手。好，拜拜。应该是这一只团体动。哦，你看这边那个哦，左边。露营场。左边。不晓得是哪一栋，不晓得是哪一栋。右边也有小木屋。对啊，我们不晓得是哪里，还不寿富。我觉得是右边。这边呢？这里哦。那我们